乡的那里一群人，美丽又大方，要找到好对象，拉不完的好多多。要海呀，哦海呀，马达哦啦哦。三月的阳天，四处风秋狂，个长长的小姑娘，大大的眼睛，小嘴巴，人见人爱，多么可爱，叫人难忘怀。飞来又飞去，无忧无虑的生活在爱乐山庄，坐着一位美丽的小姑娘。